前一阵子引发中毒严重后果的酸汤子是辽宁和吉林部分地区爱吃的食物。您可能会说，这东西我家也不吃啊。那木耳您尝试吧，木耳要是长时间泡发也有可能会产生米酵菌酸。看来咱们得捋一捋有哪些食物可能会被拉上米酵菌酸污染的名单了。之前我们这个新闻里面说的这个酸汤子中毒是因为这个玉米里面含有才导致的，在这里头很大一个条件就是糖分，凡是含糖的成分里头它都容易就容易产生。其实这个假热蛋白菌是在我们的环境中，在一些食物中，包括在我们一些加工的一些方法中，它都是存在的。规定规定呗，什么样的这个食材，比如说您刚才说的是一个怎么说呢，含糖的，是从那个营养素角度来说的，对吧？那我们从落实到食物品类来讲的话，品种来讲的话，粮食里头是不是它都是含糖啊，所以它就都会容易出现。2020年7月28号，广东惠来县神泉镇发生了一起食物中毒事件。经初步调查，神泉镇11位顾客在肠粉店食用河粉之后，先后出现了呕吐、腹泻等疑似食物中毒的症状，其中一人经全力抢救，已知无效去世。其实，在南方，大米也是一个逃不过去的。木耳为啥还能跟这个米酵菌酸扯上关系呢？你把木耳泡的时候，可能再放上几个小时以后，这个木耳里头就开始泡沫，只有糖和蛋白，别的东西都不会。那说明什么？木耳里头有一些多糖。这下你知道啥样的食材产生米酵菌酸的危险大了吧？不过这个可疑名单范围可挺广，大米、白面、各种薯类，还有银耳、木耳是都没逃掉啊！这是不让我们吃饭的节奏啊！